最近，许久没发微博的著名女星甘婷婷发布了一组写真，魅力十足。图中，甘婷婷依旧性感靓丽，她明眸善睐，烈焰红唇，长发飘逸，露出白皙的天鹅颈和香肩，真是美得让人窒息。她写道：“不期而遇，不乱于心。”经历了从模特到演员的转型，甘婷婷饰演的潘金莲一角让她走红，并被誉为史上最纯情的潘金莲。然而，她也面临了质疑和争议。有人曾指责她通过潜规则和金钱获得角色，但甘婷婷坚决否认，并表示自己只能用努力去证明自己的实力。让我们一起来了解这位美丽而坚强的女演员的故事吧。